接下来这个故事我们会看到一个炸鸡餐车小本生意的创业者是怎么努力工作的，但是我们也更会看到这个女生的态度，因为呢她本来很有理由可以沮丧怪老天。她小学的时候呢妈妈就离家，而爸爸后来发生车祸失能，而她自己在少年时期就必须扛起家务，因为弟弟还小。她呢就开始捡回收打工，一直努力，最后当上了主厨，后来家里又发生变故，好不容易的他开始卖炸鸡补贴家用，而现在他的炸鸡已经渐渐做出很不错的成绩，所以我们要来看一下这个女生她到底是多么努力活出自己的希望。我做不好，我没有选择收掉。我不好，我选择再试试看。没关系，明天一定会更好。每天都再试试看，试试看，然后试久了就成功啦。今天我这边告诉我还可以下去了。刚好同一锅。六对。只要不放弃，一定会有人看到你的努力。陈伟林是这么走过来的，从一人餐车到五人团队，从一天只卖一份到现在刚摆摊就有人开始排队。这两锅啊，这两锅很快。我们尽快，他只跟你说大概时间而已啦。为了保留肉汁，鸡肉全都现点现炸，分量多也增加了制作时间。不想让客人等得不耐烦，所以他不用可定温的油炸炉，而是以中式料理的炒锅来烹煮。因为那种油炸炉比较慢，我自己一开始就用油炸炉啊，炸会粘在一起啊，你要怎么去分它啊，才不会破皮啊？或者是油温要多少，然后下去肉才不会粘住，这都是经验啊。油温太低炸不熟，太高怕肉质干柴，火候和时间控制都是学问。但这对陈伟林来说不难。他18岁就考取了中餐乙级证照，原本是连锁餐厅的主厨，也曾有大学餐饮系请他当讲师。为了家人和庞大的经济压力，才选择在街头打拼。系上安全带，住行车平安。阿美妞，瓦拉苏。每天起床就开始为下午摆摊准备，下雨天也没有休息。虽然只卖炸鸡，但要忙的事好多，像瓦斯几乎一天要用一桶，可不能忘了换新，然后再马不停蹄赶到下个地点，继续添购塑胶袋、辣椒粉、各种备品。太矮了。一直以来，陈伟林几乎都是一个人处理这些大小事，小时候的他也是这样。印象中我小时候还算家境算还不错，因为爸妈双薪嘛，然后就是几乎要什么就有什么，很像小公主这样。对，后来妈妈就是因为金融风暴，会因为金融风暴然后没有工作了，会在这里拆卖杂货。妈妈被裁员后弟弟出生，家里的经济状况越来越不好，可能是受不了压力，妈妈在陈伟林小学二年级那年没有留下只字片语就离开家。2年之后，爸爸被酒驾的追撞造成失能，无法自理生活。他跟奶奶还有年幼的弟弟相依为命，靠清寒补助勉强过日子。那因为那时候就是还没满15岁，没人敢用啊，童工啊，所以我就只好去捡回收。后来我就毅然决然决定要去读建教合作，然后就半工半读。对，所以那时候就是急着要赶快赚钱。对，他心想做吃的入行门槛比较低，本身又对料理有兴趣，所以高中选择念餐饮。我们会把碎骨头洗掉，然后会除毛，但3个月上课3个月实习的日子可不轻松，厨房里的一切得从食材清洗这些基本功开始练。还好他肯吃苦，加上一点天分，很快被选进中餐校队崭露头角。但是就会觉得这是一个可以出头天的机会，觉得很开心啊，因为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当选手。第一次觉得被肯定，对，有人看到我了。对，
那是一种喜悦，对。所以是秒答应了、哦。秒答应啊，不要犹豫，机会是给准备好的人。家庭背景的关系，让陈伟林比谁都想出人头地，所以也比谁都认真。他牺牲休息时间，每天练习料理技术，却在一场关系到大学申请的重要比赛前夕发生车祸，摔断右手。那时候是因为我奶奶生病住院，我要照顾她，然后还要写报告，就是写去面试高参的报告，然后就是在打工的路上出车祸睡着了，太累了。那时候负面情绪非常的重啊，然后可是这些负面情绪又不能影响我的生活，我会觉得说，我就算想这么多有什么用，也不能改变现状啊。开了第五次刀之后，我说好，医生说那最多只能这样，我就说那好，那我也只能认命。与其低潮，不如想办法往前走。受伤虽然影响他手腕的弯曲幅度，却限制不住对料理的创意。像他的招牌炸鸡，腌料理就加了凤梨。用凤梨酵素，它除了让凤那个鸡肉软化之外，它还可以增添香气。对，而且用水果腌制的鸡肉，除了它特别之外，就是它很健康。当时才18岁的陈伟林，想方设法要替自己的履历加分，大胆挑战中餐乙级检定技术经验评审，还被另一所大学延揽为选手。或许很开心吧，因为18岁考到乙级是几乎是不太可能的事情。你去那个老师傅去考试，也不一定可以考得到乙级。对，乙级就是我们中餐里面最高执照啦。嗯，对，这样证照就可以当老师了。你想要证明的是什么？我想要证明自己可以比别人更厉害。我想要证明，其实我生活环境不好，但我觉得只要肯努力，一定会有机会。我们有3种口味酱汁，我们都自己做的。他真的很拼，也有实力。一毕业就当上连锁餐厅主厨，以为人生就要拨云见日，奶奶却再次病倒。他一人兼2份工，还是负担不了安养中心和原本爸爸的看护费。因为一直扛着，但是你没有选择，你不乐观没有办法啊。所以我就说吧，最后这是天性啊，自己还是要想办法、啊、走下去啊。你就会一直每天跟自己洗脑啊，没关系啊，明天会更好、啊。所以陈伟林决定贷款买餐车，用最爱的炸鸡创业，拼一把。我不知道会成功还是不会成功，但我觉得给自己一个机会。可能不怕说到时候什么都没有，然后更惨。再惨就这样了啦，还能多惨？这个先不要。三千中还菜是最多。你先帮我算呐、啊，你平常不都摆在桌上？出车前要准备的东西不少，陈伟林跟伙伴们会互相分工，但创业初期可不是这样。不能讲辛苦，但是以前真的很累，因为我早上起来7点就要起来，然后我除了去市场采购之后回来自己洗鸡，洗完鸡之后我中午有去卖，我中午去卖完回来哦，我连饭都在车上吃，边开车边吃饭，然后吃完之后就回来继续备晚上的东西。所以你看我们成长经历让他早习惯了单打独斗，会有所改变是第一位员工的影响。那现在疫情好转，他回去旅游业。那个时候，陈伟林刚创业一年，靠着口味独特的凤梨炸鸡和大分量的炒饭打出知名度。第一位员工则是外送员，因为送餐成为朋友，佩服他的拼劲，主动来帮忙，也让陈伟林知道有伙伴其实不错。那像他放在他上面，对不对？不行，你放不上去。对啊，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这样。我跟你讲，我们4个一起啦。好，我扶屁股。你不用来啦，1、2、3。不行啦、可以了，好，你刚好用力吗？有。你在质疑我吗？大家笑闹中分担陈伟林手受过伤不能拿重物的工作，也互相提醒有没有东西忘了带。像家人吧，有种没有过的感觉，可以分享。像我从小不跟人家聊自己的想法，可是我会跟他们聊天。
这群没血缘的家人让他更有动力打拼。他们一起走过新冠疫情的低潮，现在摆摊范围还从桃园扩大到双北。之前刚开始疫情爆发的时候，业绩下滑得非常严重，我可能连他们薪水都支付不出来的时候，其实 我曾经最惨的是我户头一毛钱都没有，我在想说怎么办，我明天该怎么办，那种压力是没办法用口语诉说的。他们总会拍拍我肩膀说没关系啦，我明天再努力。我会一路忙到九点。带给他力量的除了伙伴之外，还有一群始终追随的客人，鼓励着他别被挫折打倒。我的客人会买饮料给我喝，我的客人会买饭给我吃，我的客人会问我说你今天好不好啊，你明天要去哪里呀、啊？我遇过从高雄上来的只为了吃炸鸡炒饭，对，从高雄当天吃完来回。所以你也还蛮感动的，有这些人感动。对，还遇过那种从屏东骑摩托车。阿姨卖完了，已经完了。对。生活再苦，只要不放弃自己，就不会有人放弃你。有人可以依靠的感觉。不错啊，不用自己在那边那么辛苦啊。对啊。所以你觉得真的保持乐观可以很重要，对，才能看见希望。心中有希望，就能带来幸福，不再害怕前方黑暗。虽然一路都是困难，但是他的心理强大就有希望。而广告之后的这一位呢，其实环境不困难，但他却面临心理的问题。他从忧郁症走出来之后，开始用甜点跟人分享自己的心路历程。忧郁症 这件事情当然是一件非常糟糕的事情，但是我现在却可以感恩我那段经历，就算它就是还是一样很糟糕，但是如果没有经历过这种事情，我不知道我的人生可以有其他的方向走。